要做什么呢？这几样东西看起来毫不相干。毫不相干，等一下把它融在一起就很香哦，相干。所以今天做的菜名是什么？我们做一个马铃薯羹汤。哦，马铃薯的汤哦。对。哦，是中式、西式还是哪一式？中式吧，因为把它归类到中式。哦。对啊，因为我在炒的时候差不多。很少用马铃薯做哎。对啊，可以啊，有啦，中式有在炒啊，但是汤的话，跟你的手工没切细啦，没有啊。它不会长得有点像酸辣汤吧？哎，不是哦。哦，不是哦。哎，对啊。好，我们做下去就知道了。好。但是呢，无法想象的汤，但是听起来有修护护的汤。哎，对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好切香菇片，把这片哈。香菇呢，在里面呢也是蛮香的哈，然后淡淡的香味。那等一下呢，组合起来哈，那整个浓郁的感觉啊。不然有些时候我们蘑菇常在配这个，香菇比较少，但是也不错。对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今天呢，我现在做汤的话，那整个做法完全改变掉，完全不一样。对，再来呢，来马铃薯削皮以后呢，我们直接呢就把它切的两片就好了。两片，好嘞，哈，来就这样把它烤着，抱着哈，等一下哈，很奇怪哈，烤马铃薯就像这样的，没有啦，你以为等一下会整个去煮，对不对？不是吗？哦，不是，等一下压够一锅底耶。哦，好，那这边呢有两颗蛋，两颗蛋，先呢把它打匀哈，来，做地瓜哈，锅底塞来冰箱一半哈。对啊，准备听过有这样的菜。来，羹汤也不是浓汤，是羹汤。羹汤哈，来，那这个等一下呢，这蛋也是香味的来源。哦，香味来源。对，好。那现在我们移到这边来，所以要先炒吗？哎，要来先炒啊。哦，当然要炒啊。那这马铃薯这么大块，怎么炒？哎，对，继续看下去，你就明白它，我到底要干嘛？哦，好不好？好。现在再来，我们再加一点香油，香油进来，好，是要炒香大概，对，哦，那是蒜头吗？啊，对，蒜头，还有炒香菇，我们先把香菇呢炒香，先把它拿进来炒一下哈。香菇爱先个香，对，先来炸一下哈，炸的，因为香菇你无先炒香哈，那整个香味，假如说你的先坑汤落去，它香菇。你没有炒的话，它没有那么香。香菇一定要炒过才香。先来煸炒，把它香味把它煸炒出来。好，其实呢，我这边呢里面的作用呢，都是要让它整个根更香、更香、更香而已。然后呢，我们马铃薯呢，等一下有一个吃法哦，它有一个手法，里面绝对没有看过像这样子。这样子。对，再来呢，我们这边还有。蒜头，我们现在先进来，已经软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来，我们现在呢一点进来，一点就好了。来，来，一匙进来就好了。哦，香味出来了。再，我们还有葱花，五西，来蛋哦，蛋。你以为我跟它是最后才下去，对不对？不是哦，因为最后再下去的话，那蛋的香味没有来的那么香。我们现在直接呢就把它倒进来。对，先蘑菇炒蛋，香菇炒蛋哦。哎，把它香味完全把它怎样呢？炒在里面，有没有？那等一下呢，这个羹汤出来的话，你看带这几种香味出来，在汤头里面。哦，那弄怎样？男人哦，煎煎的料，像那家常蛋，它蘑菇蛋多香，对吧？黑中嫩菇哦，那个香味都包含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，那就是要把煎落恰，再炒恰，哦，炒恰出来料，等一下呢，汤的浓郁感啊。做好羹汤还要先炒蛋。对，不是最后打蛋花吗？没有，蛋花真没有香气。哎，蛋花只有那个蛋的香味，但是它这有点像那个。就是我们说那个四川蛋汤，就是呢家常蛋汤嘛，对啊，而且黄还喜欢那哦，胖嘎，擦干好烟的，恰，对，恰，它等一下就会吸汤的那个整个蛋的香味，就怎样呢？就整个到汤口里面来，对呀，那等一下它会变成有个乳白色的那个感觉，哎，乳白色它垮就哇，好浓郁哦，但喝起来。很香醇，对，好，这个也要炒吗？对，来，再来呢，我们木耳，
耶，你给它进来。木耳，木耳是清肺哈。那我们多吃一点木耳的话，对我们血液会更棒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香味来，来香味出来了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直接呢就把汤把它倒进来。来来来，放进来。好。就是它进来又变成这样。有像乳白色有没有？有有有有。对对对对，蛋就是油粉，对，滚滚变乳白色。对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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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有我们的那个香菇也吸了一些油。对。啊，马铃薯嘞？马铃薯哈，谢蛋姐哈，那请了黑米，来。然后还有调味。味道呢？先来调。好。调什么？调一点糖进来，来一点进来，跟做米粥同款啦哈。好。还有盐巴。盐巴哈，盐巴进来。胡椒粉。对，胡椒粉现在给它进来。来，哦，好，好，胡椒多一点点来。好，那加进来以后呢？葱吗？哎，等一下，葱，等一下。就是等一下。我们现在开始也要做，我们太多是米，那你马铃薯，对，滑对吧？那掉下去了。好，我们要切片。切片？对啊，切片啊。哦，那怎么不切呢？嗯，不用那个切，不用这个切啊，怎么切？妈妈在家里，我们啊教一个最高级的刀工。哦。进去里面煮的话，外公伊来得够，只要混点嘛哈，来得一个饼干，它能滑动口。哦，好，再来呢，我们用什么？用这一把。哦，你要把它削成薄片。对啊，就这样子啊。哦，一二三，然后怕没这些没那削片刀的有没有？就这样削，有没有？好像薄薄一片。对，他说薄薄一片就进来了。哦，那直接呢就把它有没有很快很快速的？对呀、啊。像家里有那种削皮那种串签没？阿姨她都会有个那个一片的，对，所以妈妈也可以用那个，还有个压的这样子串串串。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就这个就可以了，很简单，最简单的，没有错。哦，好。那我现在就是要让里面的那浓郁的感觉有没有？好透明嘞。对，而且看起来又清爽。对。但喝起来其实它蛮浓郁，而且整个香味都在里面的。哦。对啊。好。来，你可以试一下汤头看看啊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当然可以。香哎，对，就菇跟那个马铃薯的味道，咸度怎样？对，咸度够够够够哈！你看哦，一直滚起来了，你那边连汤嘛，卖上咸。对，哦，你看一直滚起来了哦，像安尼哈，其实伊马铃薯已经熟了，对，透明了。然后呢，你会担心它这马铃薯切这么薄，是不是会怎样呢？会整个化掉或是软掉？其实它是脆的。哦，其实它是脆的哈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葱花可以加进来了。葱花进来，再来啊，只要够用淡薄太白粉水来烫鸡，烫啊口口口，搁淡淡薄香油，安尼啊就会长就多咯。但记得呀，一定要来吃看麦，这个马铃薯是不是真脆脆的？嗯，它很口感脆脆的。嗯嗯，因为加很多胡椒，它其实很热。对，吃有点像辣辣的，身体很暖。真的，是甜的，没有喝过这种汤吧？嗯，没有没有，那种蛋香，对，好香、哦。而且你咬到那个我们那个马铃薯，它是有点薄，但是有时候担心它的脆，然后不担心它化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不会的，它是有口感的。对，然后汤其实很浓郁，因为有淀粉质在里面。对。蛋一定要炒，这样汤才有高汤那种 feel， 对不对？哦，蛋香味，都是香味出来。你只要这蛋最后再淋上去的话，它没有这种特别的香味。嗯，这样刚刚在炒的话，好吃哎。对啊，嗯，就是呢，我们香菇把它炒香，炒香，对，还有蒜头味道也很重要，蒜头味道，还有呢蛋的里面把香味就一层一层加进去，对不对？所以意想不到是我们用。削的，先用削的吧，快，不然马铃薯要煮很久。对，哦，哎，试试看喽。家里面呢，你有串就有那种刨片器，你就刨；没有的话就啊，你削的话，对啊，就很快就熟了，方便呢。啊，如果手上不好拿，在桌子上削很方便。嗯，好啊，记住了，味道要层层堆叠上去。对，快又脆又好喝又容易，就是的哦，喝了心里都暖了。你下次那个冬天的时候，真的是哦，可以多交一些羹汤类，那可以，赞。